刚刚出为人父的陈小春到香港的林村许愿树出席客家美食节开幕，一脸倦容的他表示，刚刚才从内地工作回港，但是心里面全都是刚出生一个礼拜的儿子 Jasper。 要回去，所以就赶紧做完就给我赶紧回去啊。由于儿子属于早产，因此目前还在医院寄养，因此陈小春要经常奔波于工作地、医院和家里，因此严重缺乏休息。他表示，老婆应采儿，剖腹产子的刀口复原情况理想，精神也都不错。而最为欣慰的是，小 Jasper 的健康状况良好，声音嘹亮之余，还已经懂得有规律的饮食。对对，四个小时嘛，四个小时嘛，这个是不错，教育好。陈小春对于首次当爸开心的简直飞了上天，就连工作也变得心不在焉。被问到以后会否一直惯着儿子，陈小春笑说会让他尝尝挫败感，但被问到会否当严父的时候，陈小春又立马表示要想想，明显还是心疼儿子。不过当陈小春的儿子也不见得特别好受，因为出生一个礼拜就已经要忍受纯爹的聒噪，还要接受地狱式特训。对啊，我很喜欢他跟他讲话，不理他，听不听不懂，就把他就让他睡觉的时候就搜狐视频娱乐播报香港报道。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搜狐视频，我是极品女莎莎鱼。